今天我们开始来讲辕门射戟，《三国演义》第11集。这个也算是吕布吕奉先的绝唱了，在三国的这个我们话说，曹操把吕布打败，把山东全部都占掉了，就是当初兖州的那一块地方。吕布有勇无谋啊，打不赢曹操啊。然后曹操就逃了一阵儿，然后结果呢，还想跟曹操决一死战。陈宫就觉得你肯定打不赢曹操呀，就劝他还是先找个安身之处，将来再做打算吧。吕布就听了他的话了。陈宫还算是一个清醒的人啊，两个人就到徐州，知道刘备在徐州啊，就去投刘备去了。然后呢，刘备接到报告呢，就跟大家商量了。糜竺说，吕布就是虎狼一样呀，留下他就是养虎为患呀。但是呢，刘备还是愿意把他接进来，说上次你想想，如果没有吕布攻打兖州的话，徐州怎么能解围呢？现在他穷途末路了，那来投我，那我肯定不能不接进来吧。这个张飞其实老是就看不惯这个吕布的，一直说的是三姓家奴嘛。不过也没办法，他大哥都答应了，他也只能答应啊。其实这些人说的都没错啊。然后看这个吕布过来的时候，刘备还十分客气啊，出城30里迎接吕布。两个人见了礼呢，还一起并马入城啊，这个礼数周到呀，这个把他当做贵客一样的。来到这个州衙了以后呢，吕布就跟刘备说，他为了解除徐州的围困呢，出兵去攻打兖州了，没想到打不赢曹操啊，损兵折将啊，现在就赶来投奔了，就准备合兵一处共干一番事业呀。刘备肯定觉得好了，刘备还在这客气，假装客气，说：“哎呀，陶太守原来的这个徐州太守刚刚去世不久，没有人来管理徐州，他才勉为其难啊，暂时代理。现在正好吕布你将军来了，应该把这个徐州交给将军来掌管。”说罢，还让人取出这个牌印送到吕布的面前，这不知道试探他还是真的啊。刘备也是一个老奸巨猾之人啊。吕布傻乎乎的还在这说：“哎呀，那我准备去接呢。”但是突然看到刘备身后站着的关羽和张飞都面带怒容，他们是10000个不情愿啊！你敢接，敢接我可能到时候就要收拾你啊！赶快客气了一下，哎呀，我吕布不过是一个武夫啊，怎么能配做州牧呢？来推辞来了啊！刘备还连连相让，好像还觉得非要让他做这个徐州州牧了，要把徐州让给吕布一样陈宫看到这个形势不对就赶快说强兵不压主不要多心呐，我们不是为了来占领你的徐州的，你真拿了这个牌印的意思就是我来了就是为了占你的徐州，那就有问题了。关羽和张飞肯定不答应的。然后刘备呢大摆筵席款待吕布然后又把他的家小都安置下来了，对他礼数做到的很好第二天吕布还预备了酒席回请刘备。刘备带着关羽张飞一块去了喝的酒过半巡吕布还把刘备请到后堂关羽和张飞两个人也进来了。吕布还叫他的妻子女儿都来拜见刘备。刘备表现得很谦逊吕布还说错话了，说贤弟不必这么客气不必推让啦。结果这一句贤弟张飞可就恼了，你是何等人你敢叫我哥哥叫贤弟哼！来，我跟你打上300回合。刘备看这个兄弟太性情用事了，
就让关羽把他劝开了。啊，刘备还在这里向吕布赔罪说：“啊，三弟酒后狂言呀，将军千万不要见怪啊。”刘备这个样子功夫做的真的好啊。过一会儿散了宴席了以后啊，吕布就把刘备送到门口，就看到张飞啊，连马都起来了，还拿着他的丈八蛇矛枪啊，就叫吕布，我给你打上300回合啊！这个关羽马上又去劝张飞去了啊，这事儿就算过去了。第二天呢，吕布来向刘备告辞了，觉得说你的兄弟都容不下我呀，说投奔别处去啊。刘备就在这里跟他赔罪啊，他觉得啊，是我的三弟对你不好啊，就干脆说，那你就到小沛去驻扎吧，徐州边上的一个小沛啊，然后还要给他按时给他啊军需啊、粮食啊这些粮草之类的东西。吕布就十分感谢啊，本来连容身之处都没有了，就听他的话，就到小沛去安身去了。这个时候就有探马就告诉曹操了，曹操就跟谋士们就请教了，刘备现在就是已经占领了徐州了，吕布呢也已经跟他合兵一处了，如果两个人联合起来进攻许都，那真是心腹大患啊！就想找找有什么好办法呀。这个时候，许褚是一员猛将啊，就说，他要领精兵5万去杀了刘备和吕布。荀彧就说啊，将军勇气可嘉呀，但是呢，不懂计谋啊，你可以想办法，就是离间计，让刘备去做徐州牧，然后给他一封密信，就说让他把吕布杀掉啊。如果成功了的话，你就两虎相斗，死了一个，你只要处理另外一个就行。如果不成呢，吕布也会心生嫌隙啊，就是两虎争食啊。曹操听了呢，反正这个用这个计又不会花什么功夫了，让这个皇帝啊写一封诏书去给刘备去。刘备接了这个诏书以后呢，就还款待使臣。使臣说，这个将军能得到朝廷的这个任命啊，全都是曹丞相宝剑的力量啊。又把这个密信拿出来交给刘备了，一封密信就是让他杀吕布的密信呐。那刘备看了以后呢，他觉得说，那我跟我的这个谋士们先商量一下，再回复啊。然后刘备就连夜跟大家商讨啊，该怎么办。然后呢，张飞听了，这正中下怀呀，说吕布这个人就应该杀了他，干脆他。刘备就很为难啊，说这个他是在穷途末路的时候来投奔我，杀掉他就是不义呀。那个时候古代的人还十分讲信义啊。张飞看不起吕布，就是因为他没有信义。刘备能笼络这么多人呢，也是因为他一直守信啊，老实讲啊，不义的行为不做啊。张飞就说：“好人难做呀，你不要后悔啊。”刘备想了半天，还是不愿意去杀吕布。第二天呢，这吕布要来跟刘备来道贺啊，就把他请进来了。这个时候，张飞就突然闯进来，拿出剑就要杀吕布，然后说：“那为什么呀？这两个人，你为什么要杀？翼德，你为什么要杀我？”张飞就说：“曹操说你是个不义之人呐，叫我哥哥把你杀掉啊。”刘备把这个张飞拦住了。刘备这个时候要开始演戏了啊，沉下脸，让张飞不得无礼。张飞才没办法，才一声不响的退下去。还是很听他这个大哥的话的，很听大哥的话。刘备就把他这个吕布啊带到后堂，就说了一下为什么刚才张飞很暴躁，就把曹操的来信呢就给他看了。
吕布一看曹操的信呢，就是流着眼泪对刘备说：“这是曹操的奸计啊，让我们两个火并啊，两虎相争啊。”刘备说：“你不必担心呐、我刘备做不出这样的不义的事情。”吕布走了以后呢，张飞就跑过来说：“你为什么不愿意杀他呀？不愿意杀吕布啊？”刘备就解释啊：“这是曹操的奸计啊，他想让我们互相厮打，从中取利啊。”但是张飞就想不通了，还是想杀掉吕布啊。过了一天呢，刘备就把这个使臣送走了。这个使臣回去以后，回到许都呢，就把刘备不肯杀吕布的这个事情啊，跟曹操详细的汇报了一下呀。曹操觉得很失望啊，他这个计谋没有达成啊，他就问荀彧，那该怎么办呢？荀彧说，这一计不行也没有关系，我还有一个叫驱虎吞狼之计。荀彧说，你可以派人到袁术那里说，刘备这个私上密表啊，打算攻取南郡啊，就是袁术的地盘。袁术知道了以后，一定会发兵去攻刘备的。然后丞相呢就下诏命这个刘备去征讨袁术，又让他们两个互相打。他们两个一打起来，吕布又会另打主意啊，就挑拨他们之间的关系。这个荀彧，反正我觉得出的计策都是让他们互相打啊，自己在边上坐收渔翁之利。曹操一听，这个计策也不错啊，然后就派人去见袁术了，又假造了皇帝的诏书，派使臣呢送到徐州去。刘备听说这个使臣又到了，出城迎接啊，读了个诏书，确实让他去征讨袁术去。刘备又跟谋士们商量了，糜竺说：“这肯定是曹操的奸计啊。”刘备说：“明知道他在用奸计，但是我也没办法，这是皇帝的诏书，就不好违抗。”所以说就准备出发了。孙权说：“那应该要派个人啊，去留守徐州啊。”刘备想了半天，说：“哪一个可以守城啊？”孙权还没回答呢，关羽就说：“我来守城，我来守徐州，哥哥可放心前去啊。”但是这个时候，没想到张飞却可能觉得自己没有立什么功啊，对兵一战比较闲呐、然后说：“小弟愿意守城啊。”刘备就说：“你不行啊，你喜欢喝酒，喝了酒呢就喜欢打人啊，做事情很冒失，我不放心啊。”张飞一看刘备，哈哈，说他的短处了，说这有什么？小弟从今天起不喝酒不打人，一切的事情都听从别人的劝导，就行了。刘备，刘备还没说什么呢，糜竺就在这里插了一句，糜竺实际上是啥？是糜竺有一个糜夫人，就是刘备的老婆呢，还是他的外戚呢，算是。就插了一句嘴说，就害怕三千军口不应心啊。张飞气得要死，说：“我跟随哥哥多年，从来不失信，你怎么能这么轻视我呀？”刘备就跟张飞说：“你嘴硬，我还是不放心，我看还是让陈登啊帮你吧。”然后跟陈登说：“你要让他少喝酒啊，你不要饮酒误事啊。”陈登就答应下来了。这个刘备就安排好了以后呢，带了3万人马，就向南阳进发了。这是汉献帝建安元年的事情。再说袁术那边啊，也是受到了这个曹操的这个蛊惑啊，说刘备想要吞他的地盘啊，非常气愤。刘备是什么东西啊？我正想收拾他，他来惹我，派大将纪灵啊，率领了10万大军向徐州进攻。袁术那个时候还挺有势力的，所以随随便便有10万大军，刘备才派了个3万人来。两军就在这个盱眙这个地方碰面了。盱眙这个地方现在都很出名啊，盱眙小龙虾在整个华东一带都十分的出名。两边就在挑战了，说刘备说：“哎呀，
我是奉皇帝的诏命来征讨的，你难道不怕死吗？纪灵也算一员大将了啊，冲过来就要打起来了。关羽就出马了，没想到这个纪灵他有点水平啊，跟这个关羽都能大战30多个回合，不分胜败啊。关羽打得正兴起呢，忽然这个纪灵就说歇一会儿再打，他觉得累了，关羽就把他放回去了，自己在这里门前那等着，你歇一会儿，你歇一会儿再来打。没想到这个纪灵呢，可能是确实体力不行啊，就派了他这个副将出来迎敌啊。关羽一看是不是纪灵，就说你不是我对手。那个副将荀正就是说你是个无名小将啊，不配和纪将军对敌。关羽大怒，一个回合就把这个荀正给砍死了，自不量力啊。然后刘备趁势就指挥追杀过去，纪灵大败，退守淮阴河口啊，坚守不战。再说张飞自打刘备走以后呢，就把这个杂事呢都交给陈登去管了，自己就管一些军事啊。有一天这个张飞大摆筵席啊，又犯酒瘾了，又想喝酒了。大家做好以后呢，张飞就说啊，我哥哥临走的时候吩咐我不要喝酒啊，喝酒误事。但是今天我就先喝个痛快，明天开始我就戒酒了。给我守城，然后给众官斟酒啊。就真的这个曹豹这里，曹豹把手一按，说把这个酒杯挡住了，说对不起啊，我从来不喝酒啊，我从来不会喝酒。竟然也有不会喝酒的人，古代可能也比较少啊。张飞就十分生气呀，说我在战场上厮杀都是马革裹尸还的，你竟然不喝酒，不行，一定要喝。然后我就喝了一杯。张飞给大家喝过酒以后，就拿了个大罐子自己喝了好几十杯，不觉已经大醉了。今天就先讲到这里，看这要分几次才能把这个东西，这个辕门射戟这个来龙去脉讲完啊。谢谢大家，欢迎关注我的频道，谢谢。